柳梢上神，总算有点意思了，也不枉费我等了你三天。一想到你以若歌的名义又多活了三日，我就觉得恶心。好在，今天就结束了。 记得我和你说过，如果你是妖灵上神，你会是怎样的选择？我不希望你动摇。所以你一直瞒着我，就是希望让我认为，我劈开的是那邪物的心，而不是你的心。大婚前夜，我已经快控制不住自己的力气，我为了保存自己的实力，自我封印于此。 可是之后发生的事情，我都已经不知道了。何南曾经和我有过约定，他说他会和那个邪物周旋，如果他死了，他一定会将水源之力传给我的。河南的水源有清醒之力，可以让我暂时清醒，但最多只能坚持三日。 何他牺牲了自己的性命，就是为了帮我取得那三天，让你有机会修成上神，有封印离气的机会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牺牲你们两个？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场筹谋无论成败，你们两个都会死。和三界清平百姓安宁相比，我们的性命根本就不算什么。六少。 我相信你，你一定不会辜负我和何娜的，对不对？你不用激我，我不会责怪你对我隐瞒这个决定，因为我接下来做的事情也没打算征得你的同意。 你死，那邪物也不一定会死，也有可能冲破封印。可我死，他会跟我一起彻底灭绝。罗哥，记得你还是陆离的时候，最后三章如何选择，你比我更清楚吧。